首先开启遥控器与飞行器，确保已经正确对频，然后开启 DJI Goggles。在飞行眼镜界面中选择工具箱图标，依次点击设置、对频设置、确认，紧接着按下飞机机身上的对频按钮，最后在飞行眼镜上再次确认，即可完成快速对频。您还可以同时连接遥控器和移动设备，让飞行操控者也能通过 DJI GO 4看到实时图传画面。如您遇到任何疑问，欢迎搜索大疆服务微信公众号获取技术帮助。感谢您的观看。